现在啊，你把孩子都给吓坏了。真怀上了？你不想要啊？想要，怎么可能不想要呢？特别想要。五洲昨天晚上一整晚都没回来，五洲把家里所有的钱都拿走了。你到底知不知道五洲在哪儿啊？我给他所有的朋友都打电话了，都不知道他在哪儿。对不起，夏小姐，民政局的记录里没有你和贺五洲的结婚记录，你给我的结婚证编号也不存在。我跟贺五洲生活在一起五年，还给他生了儿子，最后发现结婚证竟然是假的。别说是北京，就算他在天边，我也把他叫出来。爸爸去北京了吗？他为什么不带我去？妈妈，你带我去北京好不好？我保证听你的话。您好，小姐，麻烦您帮我查一下有没有一个叫贺五洲的人住在这儿。我姓夏，我是他老婆。查，好好查，别随便进来一个人就瞎说。能不能帮我查一下？装什么可怜啊你！啊，我红中地上规矩没人敢破。我告你，我不打你，让你给我滚蛋！爸爸，我在这儿，我是总统。都让我说什么？啊啊先去找我们的孩子，我孩子不见了。我看你是个好人，人生地不熟，该可怜的你就先住进来吧。房租等你找到工作再给也行。慢点，这就是我租的房子。只要能找到工作，能养活自己，找到我的儿子，那我就成功了。但是我真的需要这份工作。红总介绍的那个人就是你呀！啊，多好啊！你就留下吧。如果我知道这是你的地盘，我绝对不会来这儿找工作的。还有什么地方是你的地盘？请你告诉我，我可以躲着点。只要你在北京，哪儿我都能堵着你。一定会找到你的。如果不是你，我儿子就不会丢。你还我儿子！你儿子丢了，怪你自个儿。你北京人生地不熟，你去哪儿找啊？不用你管。我没想管你，我是告诉你，北京有人民警察。喂，刘警官，我洪忠，我有个事儿想请您帮个忙。爸爸，我们去哪儿啊？爸爸要带你去一个安全的地方。车上的徐恩启是你爹的吧？踏踏实实在我这待着，哪也不许去。看店的事我来管。你说的对，你不欠我的。老公跑了，孩子丢了，是我自己的事儿，你不用这么帮我。我挺佩服你，如果这事换作是我，我未必有你那么坚强。我这有些钱。我又不是乞丐，是不是看上人家？你哥没见过女人啊？我没有说你喜欢的，都知道我喜欢红中，你跟我抢。姓夏的，是你搞的鬼是不是？你
忠死了这条心吗？我不需要你的喜欢。可心长在我这儿，死不死我说了算。跟我去美国吧。从你一开始决定要去美国，我们就注定了会有今天这个结局。为了让我跟翠瑶去美国，没想到你也会用这么肮脏的手段。我是为了你，也是为了你们的婚姻。魏光好像就不要干涉我的人生。你不想让我和翠瑶离婚，就是因为你的虚荣心。如果我现在不是一个音乐教授，只是街边一个拉琴卖艺的，你是不是就不打算认我这个儿子？做我女朋友吧。你能不能不要做让我看不起你的事儿？我红中要做的事儿，喜欢的人谁也拦不住。我们约会吧。你才多大？爱情不分年龄的。你跟你哥还真挺像的。他就是觉得在我面前他找不到尊严，觉得总是在我家人面前低人一等。你就是我跟曲和之间最大的问题。我相信任何一个男人都希望从他的老婆那儿得到认可和尊重，否则他不会对这个女人有任何的留恋。谁是你朋友啊？她是我媳妇儿。谁你媳妇儿？你说好好一家让你这么拆散了，你缺不缺德吧你？有话回家说。谁呀你？跑这儿闹什么呀？你谁呀？别吵了。哎，从此以后我和崔家两不相欠。别打了！别打了！别打了！你要打冲我打。到底怎么回事，夏白露？就是你看到了这么回事。童童是我儿子，你想找警察吗？我是童童的爸爸，今天我来就是看在我们在一起好了这么多年的份上，让你彻底死心。我告诉你，叫我的人把葫芦还我，回老家，别再回来了，明白了吗？假的，一切都是假的。昨晚上说话什么？全是假的。什么意思啊？我同意跟你假结婚，同时也请你帮我一个忙，你能跟我一起争取彤彤的抚养权。还想找个不靠谱的再甩你一次是不是？这话是你该说的话吗？这是我们的结婚证，我跟曲赫已经结婚了，我是个成年人，我在做什么我自己很清楚，我的事儿请你以后别管。谁问爸爸在哪儿，你都说不知道，要不然你就有可能这辈子都见不着爸爸了。我知道，我不说。赶紧妈妈告诉他，让他赶紧带你回老家，别再找我了。妈妈，彤彤，人呢？你不要找彤彤吗？行了，我陪你找。走到哪儿我都陪你行不行？我等你喜欢我好吗？让你兄弟撒开了找，找着有奖金啊，把他给我挖出来。彤彤，我在他眼里就是一条狗，我是一条被圈养的狗。要担心把孩子要回来。我要是能要回来，我不是早就要了吗？姓张那女的今天晚上要去赌场，这是咱们兄弟俩好好立功的机会啊。如果能够从彤彤这个案子撕开一道口子，把昭京这帮犯罪团伙一网打尽，那是再好不过了。队长，别动，手放松。彤彤，妈妈，有一个人真的非常需要我，所以我会等他。是红中，他说他最大的痛苦就在于他所有的生活都被别人规定好了，你们彼此相爱，只是沟通不对。你有没有想过你们当初为什么要结婚，为什么要在一起？也许我们都忘了，当初我们是因为爱才在一起的，是我太自私了。但是我真的很爱曲赫，所以我就要用我的方式去帮助他。可我没想到，恰恰是这种方式，才让曲赫失去了自由。
郑峰，到首都机场。清欢。幸亏这次只是小震荡，对不起，要不再晚一步，别说孩子了，大人也有危险呀。对不起，我就在这守着你，是我太自私了。我已经错过一次回头的机会了，这次我想试试，我们一起试一试，好吗？可我还是不想用愧疚和责任来绑住你，更何况你恨夏白露。我和他早就没什么了，我不否认，在这次复婚的决定里面有我的愧疚和责任，但里面也有我对你的爱和留恋。你们要干什么呀？带着车，救下白露，只有一个办法。老陆，这事我都说我不干了。现在不是你跟他的事儿，是我和红忠的事儿。救命！你是什么人？放开我！拿出人命来！拿我住手！咱们封一辈子将来，他才是主谋。如果不是你，我可能没有办法走到今天的，有你让我觉得在这个城市我不是孤独的，我是有人可以依靠的，所以我要谢谢你给我这么好的感觉，你是我来北京遇到最好的事情。谁呀？不好意思，打扰你们了，我先走了。我不想让身边的人为他担惊受怕，他要给你和彤彤安稳的日子。夏白露，他这是在惩罚他自己啊。红妆，红妆，我感觉出了错，或许是我要太多，是否每个人都会想我？害怕相见的人已走了，也许从未曾出现过，怎样去接受才是解脱？不管怎么样，就当是咬咬牙帮红忠度过这个难关。不管法院怎么判，我都会等他出来，我会照顾好红淼，照顾好这个公司。等他出来的那一天，我会告诉他，你真棒，像个爷们儿，我欣赏你。红忠，夏白露，嫁给我好不好？叫爸爸，叫。爸爸，啊啊啊！爸爸，真的只有。